你说，女方主动要把女儿嫁给你，是啊，我们都拜过堂，成过亲了。为什么？因为玉莲喜欢我，我喜欢玉莲啊。啊，我是问，女方为什么要主动把女儿嫁给你？你长得不错，可是呢，连着几年都没考中，你一点功名都没有啊！我刚不是说过了吗？我刚在忙，我没听清楚啊。 哦，玉莲她有麻风病啊。娘，玉莲她有麻风病，可是我真的很喜欢她，我一定要娶到她了，好不好？傻儿子，天下没有比你再傻的傻瓜。 你伤了人家的当了，伤了老哥，不该说出来的。有麻风病的女人能娶吗？娶回来能够传宗接代吗？啊，人家好好的，为什么要把女儿嫁给你？人家是想找个倒霉鬼，把病传给你。我跟你，就把人家给娶回来。 担心你已经把病给带回来了，没有没有，娘，我真的没有得病啊，我身子不好得很，一点病都没有啊。从现在开始，不准你出门，提起那回事，绝对不准再提，彻彻底底把它给忘了。哼，我不会像你那么傻，要我跟你去把那个女的娶回来，门儿都没有，就算她找上门来，我也不要。娘，我已经跟人家约好，我不能对不起她。 我一定要去把她娶回来，她病不会传染给我的嘛。娘，你就见见她吧，你见见她，你一定会喜欢她，一定会喜欢她的。我不想再跟你多说了，我们家不会有一个麻风病的媳妇儿。你要对得起她，你就对不起你娘。我的病开始发作了，幸好相公不在我的身边。 看不到我这个丑样子，留住最完美的印象，守住我们的誓言，期待来生能够再见面。你还是孙山，我还是玉莲，到那个时候，我会做一个健康快乐的妻子，不会再给你添半点麻烦。 老爷来了，还有那个赖公子也来了。宝珠，你去转达，请赖公子不要进来，这是我的闺房。是。莲妹呀，莲妹，你这么说那可就太见外了。我们是有婚约的人呢，别人不可以，我也不可以啊。得成的这番诚意呀，我真的是没有办法了。这劝也劝不听，拦也拦不住，我看。 只好让你们两个当面谈谈吧。爹，我可是有相公的人，您还有刚谈什么嘛？莲妹啊，这孙山都已经死了，就不要再谈了，再谈也没意思了吧？现在呢，我们要谈的是，我什么时候可以娶你啊？七天，七天，哎，太好了，七天。为什么要等七天呢？哎，我们先生意思你听不懂啊。 那个姑爷才刚死，小姐又要改嫁，也要等上七天，总不能让街坊邻居说闲话啊！林妹啊，我现在可是你唯一的选择啊！你真的不怕我发病？我只恨呐，时光走得太慢，我恨不得明天就是第七天呢。这可是你说的，绝不后悔。爹，你听到了，您可以放心了。赖公子。 我等你来娶我。好，现在大家都不能再反悔了。嗯，小满，你终于回来，我以为你跑回去了呢。嘘，小声点，你娘跟你一样睡不着哎。
你看到了吧？我娘她翻脸呢。要是我是你娘的话，我也会翻脸的。谁能接受媳妇有那个病啊？你不该说的。可是我又不能骗我娘，有就是有，没有就是没有，对不对？不过你既然回来，你就帮我一个忙，我已经想到一个办法，你帮我回去好不好？帮我回去跟我娘子讲，说请她耐心的等待，等我把我娘说服好了之后，我就回去娶她。哎，你听到没有啊？帮不帮忙嘛？我肯帮啊，可是我又没办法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忘记了，我不是个人啊，我是一个无家可归的游魂，是一个鬼哎。我都给忘了。哎，好好的人呢是看不到我，只有像你这样子快要死掉的人才看得到我。说的也是啊，对不起啊，我娘子是看不到你，好人看到你又会倒霉。你是说你很后悔看到我是不是？谁？哎，我娘来了。你在跟谁说话？没有啊，没人啦，没人。你刚刚说梦话，好好睡，不要想他，连做梦都不要梦到他。谁是他？你是在害啥？你敢想看嘛？我早就跟你讲嘛，你后边来看，啊，打这里你看的啦，过两个月，如果要改嫁，哦，你即马是咧怪我这个做媒人的就对啦。我哪敢怪你？遐怪查某人无定性啦，啊！你捌听过庄子戏妻寡妇三分的故事？这拢是真查某人哦，啊，安死了爱伊，较紧的吼，啊，好好出去哦，啊，家己要经过嫁安尼啦。迄世人诶啦，无你才死一摆看嘛，看完搁去别别人。好啊，哎，你看怎啊？看遐啦！哎呀，来看呐，这新娘怎么穿的一身白，像个寡妇似的？本来就是寡妇，寡妇在嫁，不然规矩来讲是不能上花轿的。是吗？爹，请您要保重，女儿拜别了。你也多保重，贤婿，好好照顾她。岳父大人，您放心吧。起轿。喂，石万才，你把你女儿改嫁也不跟我这个媒人商量商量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你不怕孙三回来找你麻烦吗？哦，知道难过了吧？良心有愧了吧？哎，老爷，你看我讲你两句话来做一做，你啊，已经咧安尼啊，这有口难言啊。没办法呀，这是你自个找的。
我已经把我给娶到手了，完成你的心愿了。现在你可以为所欲为，翻脸无情了。哎，那倒也不必嘛，只是我今天受了一肚子的气，我没地方发嘛。不过我现在倒是好了，我对你呢还是很专情的，我对你的心呢，你也不用怀疑我的。 哎，好了，今天呢是我们洞房花烛夜，咱们夫妻俩呢喝一杯交杯酒，来。哎，你手干嘛戴了套子啊？来，让我看看你的手。 不如我们先喝交杯酒，别煞风景了。你为什么不让我看你的手呢？啊？好，那你看别后悔。你现在知道我为什么要等七天了吗？我是看看会不会发病。 不是说其实我发病还是要娶我吗？所以我只好嫁给你了。如果是苏珊的话，她一定不会怕我。来，我们来喝酒。果然不出我所料。 啊！你提我是要创啥？那个饮料端呢？用我的纸巾呢？这是要带我去见识到什么叫贞洁烈女啊！我的纸巾呢？哎，那门口一会手机没了。哎呀，唔通啦，唔通佫烧落去啊！佫烧落就出代志啊！ 你今天洞房花烛，哎，你跑出来干嘛？他发病了，他真的有麻风病，他发作了。哎，公子，他有麻风病，你早就知道的。我是早就知道，可是我不知道发病有这么恐怖。他两手流血流脓，看起来怪吓人的。公子，这是你要娶他的。 你娶他的目的，因为他是独生女，对，他爹的财富够你一辈子吃喝用不完。是，就看在钱的份上，你要忍耐他，你要忍耐他，我你要忍耐，不是你要我忍耐他呀？还他传染给我呀，咱也不能沾碰，也不能碰，又不能传宗接代，家里有麻风病的人，谁敢上门呢？公子，你要真不愿意留他，那。 你难哥休啊！这糟心了哦，那也叫别人爱秀性命了。快快快！哈，你疯了你！哎，烧房子！哎呦，你烧房子！哎呦，你真是疯了！快快快快快！哎呦，哎，你是怎么回事？你疯了？你烧我房子，你不想活了？哎呦哎呦！没错。 我是要烧掉自己，这是警察。别管，别管，最好的方法。你要把自己给烧了，哎，你爹万一找我要人怎么办呢？他会诬告我说我谋财害命，把新娘子给烧了。哎，我可以出去烧，这与你无关了。新娘子，你爱在哪儿烧在哪儿烧，那是你自个儿的事儿，就是不能在这儿烧。 你明明知道自己的病已发作，还要嫁给我们公子，哎，你这不是嫁祸于人吗？对，嫁祸于人，你存心害我。我跟你说过，我的病会发作。
你说你不后悔还是要娶我，你是不是说过这句话？一个男子汉居然说话不算话。就算说过，哎，也把你娶过来了。但是对付麻风病可有三种方法。原来你把我娶回来是为了对付我。第一种方法，你刚才说的用火烧掉以绝后患。第二种方法，赶出村外自生自灭。还有第三种，找个地方把你关起来与人世隔绝。不过呢，这三种呢我都不答应，因为我觉得这样对你太残忍了，我不忍心嘛。可是呢，我想了一个很好的方法，那就是退货。我要把你退还给你爹，让他赔偿我的损失，下聘的聘礼啊，喜事的花费啊，还有最重要是我颜面的损失啊，那简直是无法估计。我要求多少，他就要赔我多少，这样很公道。你少做梦。我爹好不容易把我给嫁出去，嫁出去的女儿等于泼出去的水，我爹是不会认账的。你这么说根本就是在侮辱我，让我比死还难看。我告诉你，我宁愿死在外面也不会让你退货的。你们出去吧，我要睡了。哎，不能睡，不能睡呀、啊！这床是新的，被子也是新的。千万不能睡，这睡我都全都要丢掉了，不能用了。我求求你，离开好了。你这么说，是要把我赶出村外，让我自生自灭？哎呀，我老是在创啥？用钱也蛮应该够，又搁唔来都袂好。文判，你也蹲在那儿了，快给徒弟看一看，有什么了不得的吗？很急的，啊！张副的，就来看三媳妇，你来看回报包到底是看到的。三小姐，三小姐，哎，来的，人拢去用挂出去啊！跟你讲，下生下死叫你来看一下，我看你拢未烦恼呢，你做什么土地公啊？我哪发得未烦恼的啦？啊，都唔是我歹看，啊都。哦。是不是有人拿鸡毛当令箭呢、啊？你呀、啊，你不会把令箭当鸡毛啊？三小姐，你错了，这里没有令箭，也没鸡毛嘛。你给我闭嘴！三小姐，不是呢，我不让他看，也不是他不想看，是有人不给看呢。哦，原来三小姐，您误会了。我说这黑脸的，这生死簿是谁想看就能看的吗？老爷子交代我掌管生死簿，这要是泄露天机的话，谁替我承担呢？是你呀，还是你呀？啊？三小姐，您当然是另当别论了。你可以前看后看，左看右看，您喜欢怎么看就怎么看。老爷子要是怪罪下来，我也可以说，这将在外，君命有所不从啊。三小姐，你以后要是看，只要亲自吩咐一下，我就会马上送到，不需劳动您再跑一趟了。现在到底看还是不看呢？啊，看，看，你要找哪位，叫什么名字啊？嗨，你别在那瞎扯了，老土刚刚已经讲过好几次了，石玉莲，石玉莲呢？我说你是在哪一边的？我，这边，哪边？三小姐，石玉莲是吧？嗯，好。哎，奇怪，怎么没这个名字啊？哎，看看后面吧。叫你看后面，听见了没有？啊，是三小姐，这就在看，呢。啊，有了。我是仙，君我嘛仙，温度也袂仙。对不起我吗？你，小姐，小姐不要好了，小姐，我求求你，小姐。天地之道，竟然灭我容身之处，
你应该把我嫁出去，而并非我给赶了出来。小姐，我们还有姑爷呀，姑爷可能没有死，他们说姑爷死的是来骗我们的。就算他没有死，但是他看到我这副模样，他一定会吓坏。 后悔，跟我认识，跟我结为夫妻，更后悔跟我那些山盟海誓。小姐，他会后悔，还是不会？谁知道？ 小姐，我想姑爷他不会的。那也要当面证实。我们去找他。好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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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伊就是命还阁不改，怎才改变伊的心？ 你想也去倒啊？伊的病已经发作啊，一定是想要去找孙三啊。唉，可怜啊！啊，找到孙三又可以当安怎样？大卫，嗯，假使我那是失忆莲，啊，我有麻风病发作，请问那老会到底，啊，你安怎？我讲娘子，嗯，你的手疼不疼啊？把病传染给我，这种苦让我来承担啊。 啊，你是会笑啥？安怎？拜托，我加我陪咱到归头卡。嗯，我咧讲真心话，你咧去见我陪。你肉麻当有趣啦，天卡下闹才好查甫啦。当然有啊，那会，我都是啊。哎呦，那是因为我即马人好好，你当然嘛讲好听话。啊，假使讲我真正老麻风病，你走哪陪咧？啊，啊，这都敢袂饲你哦啦，啊，啊，亲像讲我若要考验你，哎，我敢都我都真是去试一遍啊，啊，再来点边啊看，看讲你是毋是对我有死忠，你是毋是真正是一个贞洁烈女，敢有人安尼哦？啊，我甲你讲，这红阿婆当中哦，一定爱有信心啦。你无听人讲，真金不怕火炼啦，啊，真爱一定爱家己考验嘛。老的，其实平平拢是查某人，我会当体会失意恋的心情，
情况不一样了，宝珠，你说我怕不怕呢？如果他跟别人一样，看见我就躲，或者怕我把病传染给他，你说我还该不该去找他？小姐啊，就算你会怕，你还是会去找他，这叫不信邪。如果他真的不怕我，对我还是像从前一样好的话，那我总算没有白活，总算没有选错人，我终于找到了一个真正疼爱我的人，我也算死得毫无遗憾。龙刚啊，怎么了？龙刚，小姐，小姐，我也如果死的话，是不是死在这里的？宝珠，你不要说这种丧气话。小龙他没死，我也没说故意，他真的死了。我们也有信心，才好去找姑爷。我相信土地庙
求了上上签，是绝对不会骗我的。小姐，那个袍子不是姑爷的吗？啊，我看见了。对了，这俩妞长得很俊俏，你一个，我一个，我不要，没一个份，你也配啊？我们土龙干啊，有个规矩，就是不能留活口。不过，大王今天呢，非常的开心啊，特别的开恩啊，你们两个可以留下来，怎么样？小姐，他们要做什么啊？你先别说话。不，要我们留下来可以，不过你要告诉我，你那件袍子是哪里来的？哦，是这样的，前几天呢，有一个人经过这里啊，他就把这件衣服送给我了。那他人呢？啊，你认识啊？他是我相公。相公啊？哎呦，年纪轻轻的你就做了寡妇啊？他被我一箭穿心，死了。死了也有死守，他埋在哪里？老大，别跟他啰嗦了。要你管，我偏要跟他说，我还要走近说。哦，尸首啊不见了，你要找怎么找？干脆跟我走，来。干嘛那么急？待会啊，回去山上，我让你好好的咬啊！我有麻烦病，是会咬死人的。哇！你真的有麻烦病，好可怕！你刚刚咬我一口。我完了！哎呀，回神了，掌柜啊！小姐，没想到你的麻风病还救了我们。我相信相公，他没有死。哦。我是仙，土木马仙。容不下你们。哎，求求你行行好，我们只要一个小客房就行了。我说不行就不行，去去去去去，他有那个病还想住在我的客栈，万一传染到我的客人的话我怎么办啊？啊，你宝珠，你走吧，不要跟他计较。麻风病啊，好可怕你呀，吓死我了。舍不得走了，小姐，你不是舍不得走，是你饿的没力气走了。
我们到那边歇会儿好吗？小心一点啊，小姐。好几天没照镜子，也不知道我的脸有没有产生变化。一点都没有，还是一样的好看。我是怕我变得太难看，到时候相公会认不得我。怎么会呢？小姐啊，你就待在这儿，别乱走动。我去前面村子找些吃的东西。啊，哎，老朱啊，包袱里还有一些首饰。小姐，我身上还有银两呢，别乱走动啊。嗯。是真可怜呐！但为着要实现一个梦哦，拼死命嘛要去找。娘子，我们要救他，要不然他还是到不了啊。明明你讲。哦，你惊伊无所悔，这就是你讲的。普度众生，搞搞搞！免播啦，你后摆哦，莫用小人之心度君子之腹，安尼就好啊。哎呀，我看伊的病哦是愈来愈严重，搞法都动开去见孙山。啊，你的宝贝有咋啦？啊，咋啦是要安怎？我的宝贝是有法度甲伊拖一阵嘛，尔无法度医的病啊。我拖一阵我就好啊，总是互伊两个当见世面，啊，互伊了一个心愿尔。我是有你。小姐，小姐，我回来了。小姐，小姐，啊，小姐，你怎么了？小姐，你醒醒。小姐，啊，小姐，你怎么了？啊，我怎么大白天就睡着了？啊，我还梦到了土地公跟土地娘娘。小姐，你的手好像好多了耶。小姐啊，怎么回事啊？你是真的在做梦吗？小姐，这不是你的首饰吗？怎么会在这儿啊？土地公，土地娘娘，如果我能活下来，我愿一生孝敬你们。发什么愣啊？把那些酒坛呢都给我擦干净，拿去。娘，我哎呀，袖口卷起来，做生意啊就要有个做生意的样子。娘，我哎呀，你叫我做什么我是都愿意啊，可是你还是要让我去考一个举人回来。我是读书人，我不是做生意的料。你也不是做官的料，跑了几回都没考上。我看呢，咱们家跟举人呢是无缘，你不要想找借口去找那个麻风女。娘，你怎么又厉害，一猜就猜到我的心事。真的很想去找玉莲，你休想！我非去不可啦！你如果不让我去，我
你怎么样啊？我会得相思病，病久会死掉，死掉你会很难过。哦，拿死来威胁我啊？儿啊，你就算死啊，也得给我死在家里头，做活。娘，你是没有看过他啦。你要是见过他，我打赌一定会喜欢他的啦。对不起啊，这里没人算命，去去去去去。啊，不是来算命的啦，买酒喝啊。哎，相师啊，我觉得你好面熟哦。啊，面熟就要捞起来，不然面会烂掉啊！啊，不是了，你长得好像我一个朋友啊，你像什么像？世界上像的人多了，赶快走了啦，走了走了啦！哎，你别走远了。算命的，买酒买什么酒啊？绞蛇五花酒啊。这种酒听都没听过。我是仙，君我嘛仙。你见过他没有啊？我觉得他长得好像我的恩公张大哥。我当然见过啊，他是我干爹耶。哦，他是你干爹啊？小声一点啦，别让你娘听见了。我干爹啊，一定是为了你的事情而来的，等着瞧吧。哎，我可是慕名而来啊。这绞蛇五花酒是孙家独门酿造，天下独一无二啊。跟你说没有就是没有，那酒窖里那一坛是什么啊？放了六七年都舍不得喝，怎么怕喝死人啊？我酒窖里的酒，你怎么知道的？要陪我下去找是吗？你算个什么东西啊？想看我酒窖的酒，我儿子都不轻易看到呢。你不是本地人。你是来找茬的，找到老娘头上来了。不，我又不喝茶，找什么茶？我是来找酒的。你那一坛是毒酒，会毒死人呢。知道喝了会毒死人，你还想喝？不要命了？好好的人喝了那一坛酒，必死无疑啊。可是如果身怀剧毒的人喝了那坛酒，或许能够一毒攻毒。死里求生啊！算命的，我刚才问你的话你还没回答呢，这些事你怎么知道的？我知道的事可多了，哎，想不想洗耳恭听啊？我要是说错了半句，你砸了我的招牌。你在十七年前跟你丈夫吵了一架之后，他就离家出走。17年前，不要打岔。而且他一去就是3个月，后来经过你苦苦哀求，甚至你还跟他下跪啊！胡说，是他向我下跪，求我让他回来的。哈，是你先下跪啊！是他先下跪，你先下跪啊！后来呢，这个获得夫妻的谅解，相拥而泣。有没有这回事啊？你是墙洞里的老鼠啊？我们夫妻间的事你又没看到，你怎么知道的？哈哈哈，我张铁口是能知过去未来啊。好，今天免费奉送，再替你算上一命。哎，这鸡屎头忘得这济呢。你最近碰到一件伤感情的事哦，很头痛哦。头痛的事多的呢。
你指的是什么事啊？你儿子的事啊。我是仙，古木马仙。你最近碰到一件伤感情的事哦，很头痛哦。嗯，头痛的事多的呢。你指的是什么事啊？你儿子的事啊。你儿子在外头娶了一房媳妇，然后你又不同意，硬要逼他退婚呐。你说的没错，我儿子啊是个死心眼。你看这件事能退掉吗？啊。这是未来的事，我怎么能够随便说啊？这可是会泄露天机呢。那不是白说吗？除非我喝醉啦。哎呀，想喝酒啊？怎么不早说呢？要喝什么有什么，我拿给您啊。陈年状元红，让你喝个够啊！来，太好了。好了好了，慢慢喝，慢慢喝啊！好酒啊！来，喝醉了，我哪说得出口啊？老太婆，你脾气太坏了。哎，你喝醉了怎么骂人呢？酒品那么差。哼，我气呀。你有什么好气的？我气老天为什么对你这么好，给你这么好的老运啊。我老运好？靠儿子啊？靠个屁呀、啊！靠你媳妇啊！你会有一个美如天仙，然后呢，又是贤惠又是能干的好媳妇，你下半辈子就是靠她了。不会是那个有麻风病的？胡扯！什么麻风病啊？无稽之谈！你给我停止！明日清晨，你独自一人出东门去。在哪儿啊？怎么没看见呢？跌到我们家山崖下了，我救你起来哈，来来。哎，不对哦，我们家最近菜少很多，是不是你来偷的？你来偷菜的，对不对？